周杰伦这个硬币穿杯的魔术，还有人不会的吗？今天就来教给大家。好，一个杯垫，一个杯子，一枚硬币，把杯子盖在杯垫上，这枚硬币吹口气，然后在杯顶上，瞬间就放进去了。这是咋做到的呢？好，现在来给大家教学一下。其实很简单，杯子是普通的，硬币也是普通的，但是这个杯垫有问题。这个杯垫底下是可以打开的，里面有个弹力片，把它按下去，硬币提前藏在这个杯垫里面，然后杯子变成硬币掉腿上了。假装拿个硬币在杯顶上压的时候，它就会瞬间被弹起来，硬币会变出来。好，这个魔术你看懂了吗？